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幸福美食频道。今天我们来做蜜红豆。在做之前，我们先来看一下，这里有三种不同的红豆，名字分别是红豆、红小豆、赤小豆。之前我做过几次蜜红豆，但是效果都不好，也没有太在意红豆的品种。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三个红豆有什么不同。这里是赤小豆和红小豆，这个是赤小豆，它的身材是细长的，比较苗条，是我们女人都梦寐以求的身材。红小豆是圆圆的，胖胖的。赤小豆不太容易熟，煮的时间比较长，所以这里是不太建议用赤小豆做蜜红豆的。再来看一下红豆和红小豆的区别。红小豆的颜色更红一些，红豆的颜色稍微暗一点。红豆的个头比红小豆稍微大一点。这两天我分别用红豆和红小豆都做了蜜红豆，红小豆熟得更快，红豆的时间比红小豆要稍微长一点，所以这里得出来的结论是红小豆更适合做蜜红豆。先把红小豆提前用清水浸泡一晚上，现在是夏天，要放到冰箱里浸泡，不然容易变质。这个是泡好的红小豆，把水倒掉，重新换一些水，放到锅里开大火，先把它煮开。开锅以后关火，把水倒掉，这样做可以去除豆子的涩味。再把豆子放回锅里，再重新加一些水，水量高于豆子一厘米就可以了。开中火煮，开锅以后转小火煮五分钟，然后关火，盖上盖子焖一个小时。一个小时以后，你尝一下豆子的软硬度，如果还硬的话，就再加一点水，还是水量刚刚没过豆子一厘米就可以了，然后再继续放在火上，用中火把它煮开。开锅以后转小火煮两分钟，然后关火，盖上盖子，继续焖一个小时。基本上是用开水把豆子焖熟这么一个过程，这样做出来的蜜红豆才不会破皮，不容易开花。重复两到三次，这个豆子基本上就熟了，只要达到你想要的口感就可以了。我是一共煮了三次，因为我想要更软糯一点的。然后把汤滤出来，这个红豆汤可以直接喝掉，还有助于减肥。这个就是我最后煮好的红豆，其实也有一些裂开了，只要它没有开花就可以，稍微有一点裂也不会影响成品的效果。尽量不要用勺子去搅拌它，因为有可能一搅拌的时候它就烂了。然后把它一层红豆一层砂糖，一层红豆一层砂糖，这样放在一个容器里。用保鲜膜给它封好，其实应该放在锅里更好，这样盖上盖子都不需要盖保鲜膜了。等它完全凉透了，砂糖融化了，这样蜜红豆就做好了。我喜欢这种软糯一点的蜜红豆，轻轻一捏就可以压碎，吃在嘴里也是沙沙的口感。也可以用电饭锅或者电压力锅做，我们家没有电压力锅，我就用电饭锅给大家示范。第一步都一样，加入水以后先用蒸煮功能把它煮开，煮开以后把水倒掉，再重新加水，还是水量高出一厘米就可以了。盖上盖子，用电饭锅的蒸饭功能煮，然后再焖一小时，打开尝一尝，豆子还是硬，再加水，重复刚才的步骤。我觉得用电饭锅煮的效果不如放在火上煮的效果好，可能我家电饭锅不是很好吧，豆子煮出来不均匀，有的硬有的烂。这就是电饭锅煮好的样子，没有放在火上煮的好。蜜红豆做好以后，把里边的汤汁滤出去，然后把它放到密封袋里，
就这样放到冰箱里冷冻保存，可以保存半年。自己做蜜红豆有一个好处，就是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来调节甜度，你想放多少糖都可以。今天的蜜红豆就完成了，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吧，我们一起做美食，拜拜。